斯恩，你的家怎么荣耀主呢？我的家爱耶稣，行出他的话来荣耀主。那你呢？我的家常常要在一起读圣经还有祷告。我的家一起去派面包给有需要的家庭，一起祷告。我们会邀请转灵运社的邻居来到教会一起祭拜，可是不是每次都是成功的。唱诗歌来荣耀。我的家会在家里祷告，然后爸爸去教会开会的时候，我们虽然很想他在家里陪我们，可是我们还是支持他。我有跟爸爸妈妈一起读圣经，还有跟爸爸妈妈一起祷告。我的家可以一起唱歌赞美神，一起祷告，孝顺父母，不要跟妹妹吵架，做一个好榜样。我的家多祷告，还有敬拜神。我们做德事时，我的妈妈常常跟德事司机，她邀请她来教会。我的家天天祷告和读经来荣耀主，每天去上主的时候。也是每天要奉献。我的家做神喜悦的事，比如读经还有祷告。我们也是可以一起数颂神的恩典，比如我们天天有吃的，我们有一个家能休息。当我考到坏成绩的时候，我的父母会一直鼓励我说我是可以做到的，他们也不会骂我。